大家好，那欢迎收看这一次的大人玩具开箱。这次呢，非常高兴的，终于收到了 3A 的柯博文这只角色哦。那这只角色呢，其实异常的高大，而且其它的涂装算是做得非常的好。那你可以看到画面里面有特别放了，就是没有开灯会变成窘创，还有 NK45 来让它比较一下身高的部分。那这一只的高度呢，我并没有放就是四分之一的比例，基本上它接近它投以四分之一的比例的钢铁人的高度。那我放了六分之一的比例跟十二分之一的比例，你可以远看一下，就是它几乎是十二分之一的好几倍的高度。好，那首先呢，你也可以顺便比较一下，就是这两只在哈特里面算是比较有质感的。第一个就是 NK45 这次的光泽做得很好，然后再来就是奥创，虽然大家觉得它银色光泽没有做得很好，可是我个人觉得做得不错，虽然不是电镀，可是它的银色呢其实是不错的。那刚好 3A 的这只柯博文呢，它身上有非常多的银色，也都不是电镀哦。那你可以比较银漆的感觉跟旧化的感觉的差异，所以放了奥创而不是放了就是另外的那个星战的电镀那一只，让大家做一下就是整个颜色跟身高的比例的参考。那这只到底有多高呢？我们拿尺来量一下，你可以看到它总共的高度就是大概50公分左右，这是它的高度的部分，所以整只呢算是还蛮高的一只。那它所附的配件呢，其实非常单纯哦，配件并没有多复杂的东西。我们先来看一下附了什么配件。首先这个呢是限定版才有附的枪，那这把枪呢其实还蛮大一把的哦。那你可以看到它的各个角度，那这种质感的旧化版就是 3A 的强项，所以它有突出，就是整把枪好像丢在那种油里面啊，然后生锈的那种机油啊放在里面泡了很久的感觉，所以整只很有生锈跟机油的感觉，连拿起来都有油油的感觉，这是 3A 的特色哦。你有玩过它的玩具就知道 3A 摸起来都黏黏油油的，不知道为什么是用劣质的漆还是怎么样，反正就是摸起来的感觉就是非常有旧化的感觉，因为整只都是旧旧脏脏的。好，那再来呢，这是背面的角度，这是正面的角度。那这把枪呢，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非常特别的地方，虽然它是限定版，就是官网限定版所复制，所以如果你所附送的啊，如果你买的是普版，它不会有这把枪。那这把枪没有任何的机关，那只是它在握的时候，这边有做卡榫，你可以看到这样子的角度，你可以看到这两颗。那手掌上面也有，就有点像钢弹的设计，方便把武器握紧。那基本上是借由这个卡榫把它卡住，所以握了这把枪的时候呢，它是还握得蛮紧，它不会松脱，不会掉。加上柯博文的关节，其实从那个大只的机器人系列啊，只要你有收过3A 的，不管是钢铁雷台，或是之前的大黄蜂，或是其他的角色，它都是用棘轮式的关节设计，所以你在搬的时候，你会听到咔咔咔的声音。那棘轮式的好处就是，它的关节比较不会因为玩久就变松松的哦，所以它在这个枪呢，它可以靠棘轮撑住、摆住你要的姿势，它不会垂下来啊，这是好处的部分。那枪可惜的地方就是旧化跟涂装虽然效果都不错，它没有任何的机关。好，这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可惜，也没有灯光效果。好，这是限定版所附的枪，如果你不是限定版，基本上不会有这把枪。那再来呢，有两把一模一样的刀。好，这个刀呢，上面有稍微做了一点点就是层次感，所以刀是透明的。那其实这在电影里面是火焰剑嘛，对不对？那火焰剑的部分它不能亮，这是我个人觉得比较可惜的哦。所以刀装上去之后，它并不会发亮。那质感呢，就如上面所看到的，这是它的质感。那旧化一样保持有一定的水准。那刀的安装方式就是把这个拔起来插上去。那附上这个盖子呢，我就不晓得它用处是干嘛。就是如果你不装的时候，当然这个盖子这样子
盖起来是比较好看的，或是因为这个扁形的感觉也不太适合手拿，而且它本来就可以装在外面，通常也不会手这样子拿着刀嘛。好，所以这个盖子呢，就是额外只是为了展示的时候比较好看。当你没有把它装在手臂上的时候，好，这有两把一模一样的这个刀子，那旧画就是有出入了。你可以看到，虽然两把一模一样哦，旧画是不太一样。这也是3A 一直以来承袭的特色哦，它左右会有做那种不对称的旧画，或是虽然是相同的配件，也会有呈现不同旧画的感觉，不会让你觉得就是比较偷懒。然后再有一个，这个算什么我也不知道，算反正接在拳头上啊，那个叫什么拳齿虎还是什么？那这个只附一个，我觉得是还蛮小气的哦，因为两个手掌都可以接，这个就没有分左右手，所以这个左右手都可以接，但是只附一个，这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应该附两个，两只手都可以接哦。好，这个是它所有的配件了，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主角的特写的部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我们来介绍一下，就是可动跟特写的部分。所以我故意把它做的比较 close 一点，让大家可以看到更多的细节。这次的细节呢，跟涂装其实非常的惊人哦。虽然有很多细节没有办法还原到像电影的那么细致，不过电影毕竟是非常就是 3D 的模型做的非常的夸张哦。那部分呢？但你如果要完全还原成玩具，基本上你可能要非常天价才可以买得到那个玩具。所以在这只角色呢，其实这样的处理已经是非常吓人的部分了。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头的部分，那我们稍微慢慢的转啊，你可以看一下，就是它各个角度哦，我觉得做得非常的精致，而且包含它的上面的纹理跟细节跟涂装啊，都非常的，我个人已经算是非常的满意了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它各个角度，然后稍微转到侧面，让大家可以看到头的侧面。那再来呢，转到背面，那你可以看到背面，然后再转到你也可以看得出，就是它漆的光泽跟质感。那它的漆呢？虽然旧画的非常夸张，但是你还是可以看出有一点点金属的光泽。那在它里面有几个元件是电镀质感再去做旧画的，就是像上面这些圆筒状的形状的东西，这两个，然后这两个圆筒，然后还有轮胎，轮胎等一下往下部看你就会看得到轮胎的轮框，基本上这几个是用电镀的，那其他的银漆呢就不是电镀的哦。这是差异的部分，可是电镀之后，它还是刻意的把它涂得很旧啊。然后再来就是胸甲的这一片，你可以看到这一片呢，真的是就是镜片的反射。好，这是这一片比较特别的地方哦。一般呢，可能都用贴纸或银漆，那这一个呢，是真的做成镜片的感觉，虽然它不是玻璃啦，它应该是塑胶的。可是它已经做得非常的逼真，你可以看到在它的后照镜上面，真的是用镜子的感觉。然后再转回来正面，胸口呢可以看到变形金刚的 logo，那这 logo 呢是在它的正中央的这个地方。那头的部分，它的可动其实我个人觉得它是一个球形关节，所以基本上你再这样子旋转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而且往上抬的弧度算是还不错，就是往上的角度至少比往下好啦，就是它不太能低头，因为被下巴会卡住脖子的部分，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头不太能低头，但抬头的角度比低头的角度来得好。那左右旋转基本上就没有任何的问题，然后头是会亮灯的，那天灵盖是用磁铁，你把它打开之后，
换上两颗 AG13 或是 LR44 的电池，你就可以把它装上去，然后再来你一按之后，你就可以看到眼睛会发亮，你看。可是它的亮度呢，我觉得不是亮度的问题，我觉得是眼睛太小的问题。等一下特写让大家看一下，就是眼睛太小的关系导致呢，我觉得你不会觉得眼睛有亮跟没亮有什么的特别的差异。然后特写让大家看一下头的部分。那变形金刚整体的比例其实非常大只啊，头算是占的比较小的一个部分哦，整只比例非常修长，但是特写看到头也蛮囧的哦，跟奥创有拼啊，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的头，尤其是那两片有点像眼皮或是眉毛的这两条，好看起来就是觉得很好笑、哦，就是感觉就是有点像那个小狗装可怜的感觉，有没有？好，就是看起来一点都不雄壮威武。然后把灯打开呢，感觉稍微好一点点，可是这样你就可以比较明显的看到亮灯的部分。那这是头部的特写，然后稍微转动一下，你就可以看到其实它旁边的细节处理的非常的不错哦，其实每一个零件跟细节跟涂装，你非常近的看都还觉得处理的很好，这是我觉得就是细节上做的很可怕的一个地方哦，就是在这么近的特写下，你可以看到非常丰富的细节跟层次跟旧化，这也是 3A 厉害的地方。那接下来呢，我们再往手部的地方来看一下可动。那我把镜头稍微拉远哦，让大家来看一下可动的部分，然后对焦一下。好，那你可以看到它有两个亮灯的地方，一个呢就是刚才说的眼睛，那眼睛的亮灯呢其实可有可无，因为非常的不明显，除非你在纯黑的环境下，不然你几乎看不到它亮灯的部分。然后再来第二个亮灯就是这里，这里呢也有四个灯，那严格来说是两个灯，不算四个灯哦。表面上这边有四个灯，其实你仔细看里面，它里面应该就是一个 LED 灯，就是两个灯里面是一个 LED 灯，所以你可以感觉得出来，就是两个灯里面某一个比较亮，某一个比较不亮啊，它是借由另外一个所映照出来的。那这个呢，装电池在后面啊，所以我们先大概跟大家讲装电池在哪里。那电池是同样的型号，装电池在这一个桶子里面。3A 我一直觉得它的电池设计非常的好，就是除了安装方便之外，再来呢开关都坐在外面，像头呢就是去按后面这颗圆圆的，按下去它就会亮。那这个呢就是坐在这个桶子的底下的这一块，好，就是这一块，那你去按的时候你就可以控制灯的熄跟亮的部分。所以 3A 呢，我觉得它在电池的亮暗的设计哦，比Hot Toy智慧上100倍哦。好，那你可以看到从这边按呢，它就可以做亮暗的部分，那这你才去把玩它嘛。你说要装个电池，必须拔开天灵盖，然后把手臂都拆开，然后把背机也拆开，什么东西都拆开，你才能去搬开关，搞了半天才能把全身的灯都打开哦。然后你就完全不会想去开钢铁人的电池哦。这是希望Hot Toy也可以听到做变更的部分。所以 3A 在电池设计上算是比较，在亮灯的开关跟设计部分，算是目前把玩的玩具里面算是最优秀的一个。那可惜的是 3A 都没有附电池，所以电池自己买。那与其没有附电池呢，总比附那个电池会爆炸啊，或是装上去不久会把钢铁人炸掉来得好哦。所以这个部分呢，我觉得 3A 虽然不附电池，但你可以自己买稍微品质好一点的电池装上去，你不用担心说装个半个月它就电池爆炸，然后连钢铁人都炸掉。好，这是虽然没有附，但是是情有可原的部分，就是宁缺毋滥啊，就是哦，宁愿不要付给你，也不要给你一个很烂的东西。好，那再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身体上有很多小东西都是可动，像这个，然后上面的像这边是不能动啊，这两片是可以动的，然后腰部的这一片也可以动，然后这两个
像桶状的，这虽然开灯是不会亮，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可是它是可转动的。那说明书也有说它是可以360度转动啊、哦，就是它是一个球形关节就对了，不能说360度，因为周围都被卡得死死的，就是勉强可动。然后再来上面的这一块呢，是可以稍微一点点拉出来可以压进去，可是这个空隙非常的小，这侧面可以看得到，正面看不太出来，所以转到侧面你可以看一下。好，那这用处不知道在哪里啊、哦，因为没有特别的机关，但至少你可以看出这一块是电镀的质感，比其他银色的地方看起来来得好。那再来我们来介绍手臂的可动，那这支的可动跟之前一样啊、哦，转起来保证让你有胆战心惊的感觉。怎么说转起来有胆战心惊的感觉？因为它的关节非常的紧，那你在转的时候呢，就是会怕把它转断，但其实还好啦，哦，就是自从之前把玩，其实从以前的钢铁雷来到现在都是一样哈、哦，就是这个部分呢，它的大臂分为两个关节，第一个关节呢控制前后，你可以听到咔咔咔的声音，那第二个关节呢控制旋转，那旋转的部分呢建议啊，就是你在转手臂的时候，你可以把第一个关节这样子可能看不到，转到侧面一点，内部的这一块，好，你可以用手稍微压着，因为里面的那一块，里面的那个关节是控制前后，它基本上不能做这样子翻转，那你这样子转的时候你可能会施力到里面那一个，那你如果担心不小心把里面那个转断掉呢，那建议你可以用手握住内侧的这一块，那你在转手臂的时候就会比较放心大胆一点，因为它就是转球形关节，那声音听起来非常的可怕，像坏掉的感觉，那实际上并还不至于坏掉了、哦、因为从之前把玩的好几只都是属于这样子的惊险的声音、哦、然后除了可以绕臂做360度旋转之外，我们就不做整个360度旋转，再来手臂可以平举，那平举到现在你看到这样子是最高的角度，因为这边会卡住，好，所以左右手都是一样。好，那说明书也有说了、哦、就是到这边呢已经是极限的角度了、哦、就是接近90度摆平，但是还没有到90度的部分，这一块已经是卡住的，它就没有办法再举高，就是以关节的设计它实际上可以再举高，但碍于其他的物件卡住呢，它已经没有办法再高了，所以这个是它的一个可举高的一个范围啊。那这感觉右左手举的比较不高，应该还有一点点 range 可以稍微举高哈。你可以看一下，这是可举高的范围，然后转到背面来。那背面你也可以看一下细节跟质感的部分，然后再来呢，这个是电镀的，这个也是电镀的。那其他的银漆其实颜色非常接近啊，但是现场看或者仔细看，你就会发现这不是电镀，这是土颜色，这是差异的地方哦。在轮胎的这个，好，这也是电镀的部分，所以有少数的零件，就刚才说的那几个是电镀。然后后面呢，这边没有什么机关了，只有刚才说的这个是装电池的，这盖子可以打开，其他就没有什么可动的。然后轮胎这边可以动，那腰部的部分是一个球形关节，所以呢，它可以做出快打旋风的那个有没有？那个摔跤手有没有这样子旋转，好打死敌人的部分。那因为它是球形关节，所以它并不是棘轮关节，它不会有咔咔咔，但是转起来还蛮紧的啦，所以还不至于就是腰软掉的感觉哈。所以这是腰部的一个部分，但不敢保证说转久以后不会松啊，因为毕竟它不是棘轮式的关节。然后把手调下来。好，这是属于就是大臂的部分。那接下来呢，看手轴，手轴其实这边还有一些特写，你看到这里有呈现像电线螺丝或是 cushion 的感觉的一个小的弹簧。那这个部分，这个是软胶的哦。然后再来手臂在动的时候，好，这已经是手的最大范围，也就是90度的部分，稍微把镜头往下一点，所以手的部分呢，90度就是比较
大的一个活动空间了，那它也没有其他的部分可以让它延展或是做更大的角度，这是手的部分。那手臂的部分一样可以做旋转，那这也不是棘轮关节，所以你在旋转的时候你也不会听到咔咔咔的声音。但是手腕，不是说手腕，手肘所以听到咔咔的声音，因为它的枪非常的重哦，你要握住枪要可以卡住哦，它一定要这样子棘轮式的关节。那棘轮式关节之前就有讲过，它有好处跟坏处哦。好处就是关节永远都不会软，坏处就是它并不是无段式，你没办法任意摆到你想要随心所欲的角度，这是我觉得比较可惜的地方。然后再来这个这一片呢，你就可以它直接把它靠进去而已，所以这边你就可以把这个装上去，就变成一个武器，然后左右手都可以装。只是可惜的是它只附一个，并没有附两个。然后再来剑的部分呢，这边有个孔，你就可以直接把它插进去，那就变成剑了。只是这个还有点紧，应该是这一边没有错，应该是这一边没有错了，只是就是角度的关系。好 ，OK， 好，就可以看到我把这个剑插上去。好，这个就是它的剑，或是火焰剑或火焰刀。好，名字我们就不要那么在乎了，毕竟再怎么样它也是英文翻译过来的。好，那这个是它的武器的部分。那如果你买普版就只附了这两把火焰剑，就没有刚才那把枪，那其实装了这两把剑就已经还蛮屌的，就是非常的雄壮威武，就把两把都装上去。而且装剑呢并不影响这个装拳头这个武器的功能哦，所以它真的应该要附两个。好，那我们转到正面来看呢，就是上半身的可动之外呢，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下半身的可动。下半身呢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地方哦，首先呢它大腿的可动，我先把手再摊开一下。大腿的可动呢，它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大腿是可以往外拉的，这说明书有说啊，就是这一节呢是可以往外拉的，所以我稍微把它吃力的往外拉一下。好，你就听到开声，你就可以看到它多出了一节的关节。那往外拉有一个好处，就是增加活动空间嘛，让你脚在做劈腿的时候呢比较不会被老婆发现，不是啦，劈腿跟老婆没有关系，不是不会被老婆发现，就是比较不会被其他零件卡住。好，这是为了增加空间的时候所做的啦，所以你可以看到柯博文也是会劈腿的。好，那你可以看到就是虽然没有办法劈到非常的夸张哦，可是它有至少中间的角度还蛮大，所以以这么大只的来讲，再加上胯骨这两块可以往外拉，增加了还蛮多的一个往外延伸的可动角度。那 3A 一直以来这一只机器人都没有附什么底座啦，但是它其实整只也站得蛮稳的，也不太需要什么特别的底座，你也不用担心就是站的时候倒，你只要一开始重心平衡调好，基本上它不会倒，因为脚掌也还蛮厚的。好，这个是它脚的部分，那你把它往外拉，基本上这个脚前后就没有什么问题了，除了这边会有一点卡到。那往后呢，后面有一片臀甲，其实那片臀甲是自己装上去，你也可以把它拆掉了，也可以再增加更多的可动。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就是前后的部分几乎是可以做到劈腿的部分，这是还蛮大的角度。而且我觉得一件事就是我的手很酸，因为它还蛮重。好，然后呢我把它扣回来，让它继续介绍膝盖的部分。
然后呢，有几个部分是要自己装的，就是它是在盒子里面，你要自己装的。首先呢，就是这一片，那这一片它有写 L 啊，所以自己插上去就好了。再来呢，就是背面了，正面只有这两片。好，就是刚才说有后照镜的那个部分的门要自己装。背面的部分呢，就是这两块，这两块也有 L 啊，那它有写呢。左边跟右边的部分，那基本上很容易就把它插进去而已。再来就是这个轮胎，总共有四个轮胎，就没有分 L 啊，所以它就是一个球形关节，你就是把它扣进去。那扣进去之后，你可以发现这轮胎其实是球形关节，所以它是可以转动的。然后在轮胎的外侧，它也是橡胶，就是跟真的轮胎是还蛮接近的。虽然这个轮胎我觉得怪怪的地方在哪里，就是一般的轮胎。它应该是轮胎啊，它不会是刹车皮吧？一般轮胎呢，应该不会像这样子，中间有一个洞一个洞一个洞吧？哦，就是中间不会有这个，这样子你可以看得出来啊，就中间不会有这样子一条一条，轮胎应该就是完全一圈包覆的，不会像这样子。好，或是电影设计我不管哈，可是目前这个是我个人觉得，如果这是轮胎，就是个人觉得比较怪异的地方，但是这个是要自己装的。那再来呢，来看一下，刚才看完了大腿的可动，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膝盖的可动的部分。接下来呢，我们来介绍膝盖的可动哦。那刚才没有讲到手指，那其实它手指是可动手，那只是呢这个可动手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当你的拳头全部握起来的时候，好，你可以看到，当我把手指全部都握起来的时候，它的空隙呢还挺大的，所以它其实呢没有办法做握拳的动作哦。所以这个可动手是设计比较可惜的地方，就是当握紧的时候，其实它像是握枪的空隙，而不是整个拳头握住的感觉。那如果你不握东西的话，你就会觉得有一点怪怪，就是中间就是有一个洞。好，这是。照常来说，这应该是设计上可以克服，但没有克服的部分。好，这是可动手的部分了，就是每个关节都可以动，只是握紧完之后手还蛮空虚的哦，就是里面感觉就是它必须要握着武器。好，那再来看膝盖的部分，那膝盖呢，它有一些零件是可动的，这没有什么好特别去介绍它的哦，所以我们来介绍一下，就是它膝盖。可弯曲的一个范围，膝盖呢，基本上这个零件你往上翻，你会发现就是它可弯曲的范围大概就是90度左右。好，它也不能做抱地或是跪地的部分，这是膝盖的比较可惜的地方哦。把手翘上来一点，不会挡住。好，这是膝盖比较可惜的一个可动范围。那其实他这边做了双重关节，那碍于就是他这边的盔甲是卡住了，所以他已经没办法再上去。不然他其实里面这个关节还可以上去更高哦。所以活动上他是有做了两个关节，可以增加还蛮大的可动性，但是缺点是被盔甲卡住哦。那这没有办法，这是他变形金刚当初设计就长这样嘛。好，所以。导致呢，他膝盖只能弯到90度，不然依照他的这种双重关节，应该可以做更好的一个可动的部分。那这是属于膝盖的部分。那最后呢，就是脚掌的部分了。脚掌呢，只有前面的这一节好是可以弯的，那后面这个表面上看起来是两节可动，那其实后面这节至少我用力搬动它是不可动的哦。所以后面的脚跟脚掌是在一起，那前面这个脚掌是可动的。那当然，这个呢就是一个可翻转，应该不能说可翻转啦，就是整个脚掌连接的脚跟的这地方是一个球形关节，所以这边呢基本上呢你在翻动的时候，只要不要被卡住，它是可以做到一定的角度，所以你在贴齐地面的时候，它有一定的角度啊，就是但还蛮大，你可以看到，可以到这样子的角度的部分，然后往外翻呢，
往外翻其实几率用到比较小哦，所以通常都是往内翻，那角度还不错，就是它可以蛮好的做到就是脚掌贴地的部分，让你在站的时候还蛮稳的，而且整支的比例比起来，脚掌的大小算是还蛮大的哦，所以你不用担心就是它站不稳或是跌倒的部分，然后这些都还是有一些可动的小零件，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就除了脚掌的可动之外，再来就是这些一些花纹跟细节的纹路。好，那这就是整只变形金刚的部分。那这只呢，基本上要站在转转乐的地台上面呢，是有点难度啦，因为转转乐地台没那么大。等一下试一下，如果不行呢，我就手动的旋转，让大家看一下全身的各个角度。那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全身的转转乐的部分啊，其实它还是可以转的，只是有点吃力。好，那在看转转乐的同时呢，稍微讲一下感觉哦。这一只角色呢，其实我觉得做得非常的好。如果你是变形金刚迷，它算是非常必要收藏的一只角色。然后再来呢，之前它出过很，就是这是变形金刚里面的第三只哦。第一只大黄蜂呢，刚收到的时候其实我还蛮惊艳的，只是它的黄色处理的不是很好，所以呢最后就被我卖掉。当然最主要卖掉的原因是因为缺钱，不是缺钱，好，最主要卖掉的原因除了缺钱之外，就是我觉得它真的没有做得非常的好，就是在上色的部分，它有很多黄色的地方，就是你在看的时候你会感觉就是那个是塑胶感，然后光线透过去的时候，你会觉得盔甲是有点半透明的感觉，就是假假的。那个部分呢，有兴趣的你也可以去看我之前的大黄蜂的开箱，我就有说了。然后再来呢是密卡灯，密卡灯我觉得做得很不错哦。那我也是官网版的密卡灯，我就没有卖掉，那只是碍于刚搬家空间的关系还没有摆出来，所以这次没有拿出来让大家跟科博文做比较，这是比较可惜的地方。那科博文呢，真的是必收的一只角色，他改掉了大黄蜂的那个盔甲，就是塑胶感，然后所以这次的涂装做得非常的好。然后密卡灯呢，就是单色，其实密卡灯的涂装就已经非常的棒了，好，就是你把它丢在一个废铁堆里面，你完全不会发现它是一坨塑胶，它就是一坨废铁在那边。那大黄蜂呢，它又有其他的颜色，所以它层次跟细节上来的比密卡灯来的更丰富，再加上它又改善了，就是不是大黄蜂啊，就是科博文呢又改善了大黄蜂的那个塑胶漆的部分，好，就是塑胶涂装的部分哦，所以这只呢可以说是100%必收的一只角色，在这里呢推荐给大家，而且以10000出头的价格，真的是算是非常的超值跟划算。渐渐的，我觉得3A。的价格算是便宜了，因为 HT 最近一直涨价，随便一个1/6的钢铁人都快破万了，那或是超过10000，那这只呢也才10000出头，算是非常划算的一只角色。在这里，如果你非常喜欢，它是真的非买不可的一只角色。那最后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的大人玩具开箱，也希望大家可以喜欢大人玩具开箱的新品或是产品介绍，那大家觉得我介绍的不错，也希望大家可以帮我多多的分享。那在 YouTube 上面呢，也许你可能在浏览或是在观看我的大人玩具开箱的时候，也许会有一些广告，那广告呢可能是我些许的一点点收入来源啊，那就是请大家稍微忍耐一下，就是看一下广告哦，每看一下广告都是表示对我大人玩具开箱的支持，那在这里也是由衷的感谢。那如果有任何需要配合的厂商或是需要预定的商品，同样都可以找我做预定或是询问的部分。那在这里谢谢大家这么久以来一直支持的观赏大人玩具开箱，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持续的观赏跟继续给我更多的动力来去做玩具开箱的部分。那这次讲了非常多的废话，那还是谢谢大家的支持，好，谢谢大家收看这一次变形金刚科博文之大人玩具开箱。